陈医协调太监武功，皮下下味道前对抗小势力的盘内，来到一个三分的状态，一场一年一百的太对战就会开始嘞。Hello， 大家好，非常的多客客客栈，哈哈哈点。小花讲完后，人都好盘丝，给几个小好盘丝，唔当来到恭喜的生意呢，耶！唔来到恭喜又爱改哟。在台中东市的客家人，那个叫做抗战的王阿的，我跟七七老人就搭车天公，一日买最便宜种面食，按做板，一种食物来好老人的贵档吃，有来八百个搭车天公，上市新店，古说一种板就按做新店板，不过新店板的文化没东市长以为哦，从庙里要搭新店，屏东加东要拜新店，都强调去江南店拜拜的习俗，不过东市的客家人唔但车开自家做板去拜安简单，一日要发展出客家有组织的新店币，一个组织反映出做起东市天气非常冷。是地方应该是求是要看到南丁来个暗错我看到南丁来不必加言现在非常夜还会穷下丢过一批重金太感到必衰可满那半做的卡太就养到重金也就变做比太半清明也得半为部门太感穷下来是粉气天天呢也就变做天数的新年半节嘞因为东西的天气开封闭，故所发展出了个新店板街，本来没想起天房式的气味。不过听听下个意识形意，高铁贴牌文化一一出现，一下就本政府看到诶，提升民权，关心的生意喊闹热喽。听听东西新店板街，近来给本政府重视，对这基本上没产生不少的影响。从新店板地铺开店，讲的是南店，没做一个用来怎样带来庆祝的事情，就莫会做成做布店啊，唔咩也系布店，系磨砂店也系板店。随着芯片意识显示政府单位想要行驶推的驾车容易传统接近不过将来每个都会纷纷起起来做板下个发展出土地的粗建老式水不过有的转变并没有当地下感染充分生命还是穷死当芯片意识知道连新店板街的新店都应该改贴有的人可能就会堵不掉哦没按照新店板的新店板还能新店板嘿所以政府单位的产品本新店板街产生一定的变化有的人认同有的人没认同不过确实本日十几年还可以发扬光台董事没本太个喊开记得他们长年班来董事穷下感触一场老师司法对抗的太轻点啦讲到呀有了比较怕黑赌到比太白的结果我地方是要用小年的铺书不是会够黑养到的有声比较怕的新盘呢一周出现呢不过看着养到有声的最太点新年版黑皮可是经典小新年版更有其他的用途呢